对治理吼。如果咱若是对嘛是对是安怎？如果产了一个我是对，哦，哎呀嘛，哎就是对，因为什么？我。啊，所以伊是安怎讲？伊文随金刚经，我拢心开悟解，知影讲，咱的本性自有法界之力。伊的思想安怎长哦？长就是很长嘛，关照。好，怎讲咧长？很长关照就是伊会去关照伊个心，众生会去烦恼，伊比较有对峙的法，无伊是安怎爱调上好，把能量啊使用去，吼。这是一个有爱感受啦吼。要讲啦吼，这是有爱感受，感受就是不是就近啦吼，也不是因为或许只是领悟啦吼。再来，伊讲啥？不假文字吼。好，所以法师嘛讲了，荆棘丛中什么？笑举例。啊，月明檐下转自然。迄个不假文字，你去做，你就了解讲，迄个定是啥。啊，若佫用言语看出就安尼讲一大堆，迄可是跟假借文字啊，这个不是啊哈。所以讲，塔算咱成长是一个概念就写出来哈，不从无有。因为原是容人心智，令一切众生、一切草木，有情无情，悉皆蒙论，百川众流，却入大海而为一体。这个是有法认为啦吼。后转咱理工书讲啊最好啦，迄个等同迄个合同应共款，自性咱每一个人。甲一体、甲老母、跟众生、甲有情、甲无情，拢是一体。但是咱的心会去分别利益，在我的境界根本就无分别啊。所以众生本来的法界之理嘛是安尼，就亲像头先咱陈老师讲，不是有无对待的那个东西。是你的本种基础，但是咱爱爱安怎？爱先不足。我刚讲啊，虽然咱本身无台语，爱先比较啦吼，但是咱爱思想跟咱不足。爱思想不足，咱的菩提心才会通保。咱只我人讲，咱是安怎最雄心？无咱会安怎得了宝不知道宝，这样是安尼。这是这个啦吼，然后或许写一首诗吼给大家看，德山禅师吼讲的吼，就是咧甲咱。互咱更加了解吼，头先咱教讲师嘛有讲吼，真正的功德是在你的内心吼，我拢平等，我拢谦虚谦安吼，迄种的才是真实的人吼，不是在你外在你做了什么。所以德山禅师吼，因为我记袂起来，口信口抄的。这是甲各位潜水员内容吼，讲雄猪，变过一法，第三，过一法是一块。
幻想嘛吼，穷诸玄变的亲像咱即马吼，确实是亲像咱即马。咱去咱想要去知影讲这个玄之又玄的这个妙，哦，玄妙的真理。咱想要去知，想要去清楚的亲像，把一毫毫的东西放在太虚空里，确实是这样。那我们想要解取出经，知道那个重点是重点，去了解这世间最重要的事情，就好像我们把一滴水放在整个大海里面，那一点仔听到掉掉去。这就是在呼应讲，譬如雨水不从无有，原是龙人心智，它只是为了令一切草木、一切众生有情皆皆蒙论哦。所以，必须回应吼，就是讲，咱来清楚吼，咱来读书会分享的啦，绝对袂使起一个心讲，无来的人就较差，不是这样。不是这个样子，唔是讲有来听就是较优秀，无来听就是较差。咱若去详细看咱道场的老菩萨，道理袂晓讲，叫伊讲出来袂晓，念念仔做，做到人伊心情比咱这较老讲的较好。所以不是玄变，不是这个东西，也不是你去搞它到底是什么，而是你真正讲。好说，好咱，你在时阵，我甲学生老师讲，念念做行不变，啊。咱起每一个信念，普遍信念也好，慈悲信念也好，爱真正入去做。老菩萨拢讲，拜佛做真好，敢若安尼呢？人有100个，伊起的念敢若安尼呢？安尼就完整。但是，屌丝你安尼讲来，咱班上读书会有不是的，就是说不可以越上越高傲，袂使有这种心态啦。他讲咱就是较真正，别人拢较懈怠，不是这样。真正甲懈怠，不是表现这个相，是你内心嘛怎样讲？你内心的重心，你内心的烦恼，你到底有去倒，有去度是无？是咧讲这，毋是讲愈想愈讲我比较精进哦然后别人都不来上哦，别人是怎样？不是这个意思。如果修干呢，你不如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咱的模板就是慢，所以咱的缺。因为咱想的，咱已经标好去啦，安尼就脱离咱去讲那个问题，所以绝对袂使有迄种，更加袂使有迄种心讲，咱一贯就是上好，别人的都是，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踩着别人的痛处，然后来凸显自己的好，这个也是怎样慢，所以自己。有话讲念念若行，这个讲这个话，它就是这篇的那个大致上后学的感觉嘛。因为其他各位讲师拢讲啊就详细了，后学就不多就是讲后学觉得应该跟大家分享。安尼咱请咱正讲师来。郑同学，你要10分钟给你发表哦，郑同学。好啦，给你讲一个进。我講明咧，大家都咩聽？係啊，想咩聽？啲係啲啲啊，係啊。你呢個唔聽人講我，我嗱，我畢業唔使啊，你點解嚟咧？翻唔到出嚟？
做咧讲即个理字，吼，字不是字，吼，较是安尼吼，这种咱拢会咱所知，吼，是照咱所看尔吼，咱甲即个物件，当做是咱的理解，当做咱的理解，毋是敢若看册啦，吼，毋是敢若看册，包括咱的经验也好，包括咱听人讲也好，咱拢甲当做咱的理解。实际上，伫咧遮伊讲啊真清楚吼，伊讲自用地位相关教不教文字，真正要入到咱的即个真如自性内底，真奇妙，真奇妙吼。咱头早讲过吼，毋是咱有讲的，毋是叫大家莫来上课哦，嘛毋是讲叫大家莫看这个经典哦。但是咧，遮的物件拢是安那？拢是咧，互咱接受的，拢是咧，互咱会当开启咱的即个真如自性，咱的妙智慧，吼，需要的即个学习的阶段，学习的即个次第阶段。无遮的物件，简单讲来，咱真正吼，即个过去的遮古人生就是吼，遐尔啊大紧大。咱讲较白，咱但是咱的本性本质当然是参所有生活的即个性，是共款去。也就是讲，在咱本身，咱来学习拍拼学习，这一定来，这一定来。但是在学习这物件按底要安怎转做底？咱会真正来讲，这个烦恼之苦体嘛，要安怎将这个知，要安怎转为底？这对咱来讲真重要，对咱来讲真重要。之前咱咧解说这个字这个字知明嘛，知字嘛，知明所以在这个明心见性来讲无法度看到心性的这个光明，无法度看到咱真真正正咱这个这拍明灯会认真讲来，伊迄个阶段拢还佫一个看，拢还佫一个看，咱只是将这个经典内底所讲的这个虚空所讲的这个玄妙，咱加以误会，我的脑袋里面就有装这些东西，那亲像一张迄款票是卖什么人看？是这个黄散票，大家毋知有看到？迄个咱的群组内底所传的这个故事比如讲这个黄埔山，山国黄山国了，我袂记，歹势我记黄山国啦黄啦黄山国这黄山国迷茫之中，伊会灵性出到一个所在，看到桌顶，看到一个阿嫂，看到一个阿嫂，伫咧伊的门骹口遐传一道即个物件咧拜拜，其中有一个即个什么芹菜是啥物菜伊就去遐食了后就走，等甲伊醒起来，感觉伊所食的迄个菜味，迄个菜汤的菜味，还佫伫个，佫过两工，佫共款做迄个肉，嘛是佫去遐迄个所在，共款的所在，共款看到迄个蚵仔啥，共款佫食青蛙菜，是讲奇怪，是安那会醒起来了后，拢有感觉到，是即个物件真是有迄个香味拢伫个，后尾会转顺着伊的记忆内底，真正行到迄个所在，去到迄个所在的时候，真正看到迄间厝，看到迄个阿婆，伊就问迄个阿婆，阿婆，你即工你是敢有传啥物件咧拜拜，还是安那？迄个阿婆甲讲，有安那，原来是伊的即个查某囝，16年前了，16年前往生，
啊，即个黄山国，嘿，迄个时阵也拄好16岁吼。因为因查某囝往生去，啊，因查某囝讲伊一定会转来，甲迄落，嘿啊，啊，所以伊传因查某囝上爱食的物件，传好了，伊就点香甲迄个啥物甲走法嘛，甲好请嘛，啊好请，嘿，伊就转，啊转去真正去食伊爱食。 啊，所以伊感觉哪会遮尔的妙？去甲着即个吼，甲阿婆，甲这阿婆讲了，嘿，伊讲安尼阿婆，我敢袂当你内底看卖啊？阿婆讲啊，开始甲介绍因查某囝在生的时阵有啥物迄个，结果因查某囝真爱读册，嘛写真侪文章，但是伊所写的文章参黄山国，山国对，参黄山国所写的文章。 一模一样，吼，好啦。咱头先要讲着啥？专理性理吼，性理吼。也就是讲，在咱本身，咱学习的遮个物件，认真讲来，在咱的下来野性内底，这粒种子，伊会安那？伊会点倒？这粒种子伊会点倒？吼，当伊点倒落了后摆，这物件无量法门无量誓愿学嘛吼，嘿啊，这物件就成为安那后摆咱要用的即个法，要用的即个法，吼，所以来学习伊的重要性在遮。但是咧，头早讲过哦，真正要入甲按即个早要转成智，袂使有即个吼，这个知的一个见解，或是我的一个见解，袂使有遮个物件。伊是一个咱的自性内底真自然的流露，真自然的流露。在咱过去世，咱的这个咱6万年来，在咱6万年来，吼，也是咱自有的、继续的这样物件，咱有偌济物件，这顶咧咱讲吼，咱有偌济物件，实际上咱平常有偌济物件，你甲归位，你才有法度去。才有法度去。但是，即摆要讲开即个冰箱啦，吼，咱即摆讲开即个冰箱，啊，开即个冰箱。真正爱有一支锁匙，啊，这支锁匙一开始安那，就是咱的民俗以前。这支锁匙先甲咱拍，但是拍落了后，咱袂晓用吼。讲开是，这支锁匙交互咱啊，啊，咱袂晓用，哦，咱袂晓用。啊，但是要用这支歹势，哦，咱若我见，也是咱有遮的即个分离的即个障碍。认真讲来，要拍开即个冰箱，吼，无遐简单啊！哦，其实是讲无遐简单，是讲拍袂开，伊无遐简单，吼。这是一个要安怎讲啊？这是一个真妙的即个过程。真奇妙的过程，也就是讲，当然咱本身，咱每一个人的即个脑海意识内底，伊会当去举一反三，伊会当去延伸，会当举一反三，会当去延伸吼。但是这参真正咱所讲的即个妙智慧内底的即个门开吼，它还是有一些的一个差距。还是有一些的差距，当应该这个开会这个物件，我来解释，好啦，能够转倒的啦吼。要安怎转低成智？怎么转之成智？吼，也是爱按咱修持内底落手，按咱的三宝心法内底落手。简单讲就是安尼啦，虽然。
对啊，头拄仔讲啊真铺陈真济吼，但是无真真正正落手，无真真正正落去真手实的认真讲来，吼，咱拢还阁是伫咧努力，也阁是伫咧咱所听所见解的即个区块内底，伫遐咧说，只是差别到，就讲啊叶仔都较厚飞，吼叶仔都较厚飞，嘿，啊都有一点，吼，即张纸伫咧遮，啊都有一点出来，啊叶仔甲画了规篇，画出来足济，吼，画了讲我吼，嘿，叶仔就甲画了足济，诶，但是即个画是真是假？假，吼，假，毋是真诶，是真诶，吼，差别是安那？我著较厚画，就某人，伊著画较少，伊著较慢画，差别是安尼。啊，咱习惯头拄仔讲话，咱习惯看画较济，咱习惯看画较济，吼，慢慢画甚至无画，搞我安那？人伊著按基本所在落手啊，人伊毋免安尼啊，毋免伫遐画啊，伊实实在在啊，想到的物件真正是安尼哦，毋是咬画人较咬啊，没有，也毋是今仔日，吼，我都附近看较济，莫讲我吼，我都附近看较济，啊恁讲的，我都拢知，啊若安尼，我今仔日。没来，哦，嘛唔是安尼哦，真的不是这样。地位的地，真正是亲像，哦，这个发这波罗都同款，非常的玄妙，非常的玄妙。一旦咱按咱民俗一致的所在，落手，落功夫，认真讲来，每一个人拢会去感受伊个啥，即个经济啥注下引导，好，咱会感觉讲，伫咧即个世界上，虽然充满着经济，但是咧，咱要落手，咱要骹步要踏出，咱会感觉，休息真自在，真自在，真自在。所以这个一向就是经典内底所讲的无量无量。进前，咱咧点传书咧解说即个理，即个物件伊毋是讲等。伊是讲等，包括咱咧讲莲花出污泥啊，出污泥而不亮，嘿。但是咱的心肝头内底，拢充满一个叫做理想，充满一个即个，咱拢认为讲来到倒位，就是安那拄安那，偌好拄偌好，迄个好，是咱家己分析，是咱家己分析。咱明心见性，一旦明心见性，逐项都好。别人唔对就是啥？对，就是对；别人唔对就是对嘛。啊，咱若对，嘛是安那？对，就是唔对嘛。无分别啦吼，对啊。要讲即句，但是要讲后壁是讲无分别，唯有无分别的时阵，才是真真正正。即个净土世界，才是真正真实。心中内底，抑阁有啥物人不足，啥物人无好，倒一个所在安那，是别人问题啦。啥物人？好，好，谢谢。这个话呢，反正对啊，咱听来吼，咱要成道吼，听来咱真无简单吼。咱正能量是话讲话吼，咱要成道讲出来是无简单。但有啊，要讲话，咱听真好，打坐接，你跟哪有看到？有点同事人可能注意着，但有这讲师讲完听着，
我借问古早人，找人考，无有人讲，无啊人安怎成道？修所以讲，古早人来到遮，向大天行，向大地行，向大道，向大海。伊咧行这个道是用无，不从无有嘛吼，将这个无甲有内底入。叫我较早一个甲我讲一句话，人要安怎好？人要好就是爱处处替人想开始好，人要安怎倒？自私自利开始倒。当你起一个有，就无啊；起一个无，就是有，这就是转低为低，转歹为好。像要接落后壁要讲的就是讲，咱准讲啊，时时拢家会晓想要顾家己。我会讲嗨啊，分两歹。咱斗吵，因为咱家顾咱家自私啊，对无？古早人是安怎迄个？所以讲这个，互伊只有法度，遮尔啊伟大，遮尔啊犀利，伊是安怎？因为是神，因为无私，伊无分偏无对待，伊用一个上简单的心。准讲咱今日听到遮来，咱听哦，安尼接讲来，讲其实咱也无倒来，咱用一个上简单的心。去面对咱身躯边所有代志，甲这代志拢当作是你的代志，安尼简单无？其实啊吼，安尼嘛是简单，但是你也要用一个复杂的，拢因为爱思虑、思量、考虑落，安尼复杂无？安尼要成功都是真简单，因为你的路念是无简单啊，讲的是无简单啊，你也简单无简单，真就是黑就是。这一进一退之间，有一个真微妙的道理。道你愈想要求，伊愈要；你愈想要摕，伊就互你进入者。到底是有嘛是无？是有嘛是无？是安来用转低为低，转歹为好。这个时阵就要去掉咱家己啥，咱的思念。这个思念就是讲，莫用咱家己来做一个考虑，逐项拢爱甲咱家己想好哦，顾好哦。我讲你惨。咱爱听，袂用念诺神，这个念诺神，每一个念头拢要做，是为人为公而做，毋是为己为私而做。伊个念诺神拢是有道理，嘛是用念诺神。不过吼，结论出来时，可能会惊死。安那会安尼？哪会安尼？叫啊，我处处替我家己生活袂好，啊，拢付出去安尼会好？迄我也要信，毋是无你家己讲安尼。你甲讲看啊，好歹是相对，好恶是相随啊。毋是叫啊，恁试过啊，就毋相信哦，恁等于甲恁的福气看卖，好马上。好歹是相对，好恶是相随。你也甲福用尽，好就马上对。当你也无用你的福气，你的福永远存在，你的福是永久啊，永不尽，哪出来？无对啊，一世人的福气一定的啊。有人会用3年开到1000万，可能无？有嘛吼？1000万有人会用换一世人，用袂？但是伊用3年、3个月、3工开始。啊后壁无就对啊，过来未来就悲惨的人生啊。所以你讲的对家己好，其实是对家己歹；对家己歹，其实才是对家己好。咱爱定定提醒人家己，食苦总要食苦，拢毋免惊苦。根本哪有啥物通好苦？咱着甲食苦当做食苦啊，希望啊。所以咱迄工书咧甲我讲，富山的苦，我讲足厉害，对无？因为也无安尼，咱要怎生智慧？咱要怎晋升？咱要怎有法度咧成转？啊，有人就转批啊，对无？换批啊。啊，袂练过啊，水拄着就因为就坏啊，伊碰了马上破掉。美术都一样，除非你着真正真心苦练练过，什么都唔怕。啊，所以讲，其实要成道，讲起来是真无简单。毋过咱用一个简单的心啊，其实也无咱想的困难。啊，着好啊做，慢慢啊做，迄工就是马做，对，嘛是咱慢慢做。课就是咧甲你修正。